啊，新马列呢直接加550的经济，你们想想，盲僧铁这边了，盲僧对待新马列人吗？盲僧，哇，一级出门铁这边的盲僧兄弟啊，赶紧投了吧对面，不要我们一级拉夫太猛了，拉夫就这么没死，没真没想到，我跟南刀应该都没双刀了，他 A B 就 A 他一下。这波他 IB 就 A 他一下吧，一起来踩他，走位，看他不能暴击 Q A W， 这是我的剧本，一落地了往后拉，他如果打不了暴击 Q， 他就要 Q 过来 ，Q 过来我们反手一个 A W 打电刑，他是不是很亏，对吧？这波他还要死，还没翻墙呢，难道没有交闪啊？不过好像也不错，打个闪现。那他应该没点燃，他点燃应该是交了。往前面压 ，Q， 哎，一起来，往后拉，打不出三万个暴击 Q 的，看到没？小细节，一落地的同时，就是你们玩鱼人一拿刀的时候，一落地的时候，调整一下你们一的方位，知道吧？落地的方位可以这个，看很简单的。比如说我这波往前移对吧？往前移，回来的时候往后拉一点，这不是往后移了？这样的话往后移的话，难道想 Q 我们暴击 Q， 他得跟着我们走，他不跟着我们走就 Q 不了暴击 Q， 他一旦不 Q 暴击 Q， 这样普通的 Q 过来，他换血必亏的，可以往后拉的。漂亮！这种对线干货你们学了之后不会这么难打的。如果他会玩，他就不会二段 QQ 上来，他二段 QQ 上来，他必换不了血。一般的难道他一定会 Q 上来的？如果我 E 下来的一瞬间他放 W， 兄弟，他不放 W， 我们怎么可能用 E 啊？你不可能说你直接 E 难道脸吗？难道什么技能都不换你 E 他脸？那怎么可能呢？肯定是要他放技能，我们再用技能呀，那样一定是他没 W 你才移他脸的呀。发个信号，我准备好了。两到三级，我们五级，双残念 ，Q 他一下。就 W 一起来，往后拉，把盖推上来，再 A 他一下，再 A 一下，看到没？难道是我对线中单最多的 AD 刺客了？所以我的理解，我的心得是很深的。一起来躲他 Q， 蜘蛛的 Q， 难道的 Q 我们都可以用 E 躲的。蜘蛛可能还在的，小心一点吧。但是盲僧在后面也不用怕。就 A E A 点燃 W 带走。来蜘蛛。啊，我亏了，怎么给他打了一个黑暗收割呀？伤害不够的时候就需要先点普攻的这个平 A 打伤害了，不然秒不掉，因为我们知道难道是没闪现的，他给我们克的距离他就该死。对吧？可以等个蓝宝石的。等一下吧。怎么说呢？这个版本打这种 AD 刺客已经是给他们机会了。像神话之前我们鱼人第一件裸杀落的时候，他们 AD 刺客真的是玩不了游戏的。这个版本怎么说呢？第一件不能做杀落，他们可以玩。
攻大，攻大无所谓啊，知道吧？小鱼人不是很依赖大招的。这次不能这里猛发育，他引不到了。你三个技能衔接的好，比你的大招还要关键，知道吧？这拉不拉？哎，他一起来，往后拉。这波没拉好，这波竟然给他打出来暴击 Q 了，但是还好已经是优势后的我们了，不是对线机。像我们要是两级三级被他打一个这样的暴击 Q， 我们对不了线的。不支援，不支援，这波，这波不支援，盲僧是无敌的，我们就不去了。他这个引魔刀真的是没什么用的，我不跟他打对线了。这波逼了。逼了！哎呀！现在下路拿了一个头，如果他下路这波有走，他没拿到头，他更玩不了。拿了一个头，给他缓压力了。格兰给他吧，压得挺肥的。帅，我操，这才是英雄联盟，你有队友我也有队友，你比谁的队友更硬。可以可以可以，跳了这两个大招可以可以拍电影了。我靠，主播一个鱼人去敌方侦探敌情被逮到，被一套打残。此时的曙光女神一个大招从天而降，日落加上这个赏金的这个大招，什么枪林弹雨，我靠，瞬间完成反杀敌军。真可以拍电影了。最后日女还来一句抱歉来晚了我的城主大人，我直接回城了。这波是真帅，可以。那个不让我走，我给他秀出来。没 W 了，什么？很急啊？难道？算了算了。感觉我能秀他。一起来，哎，为什么没躲掉呀？我真的很烦，兄弟啊！小云一 Q 总难道 Q 他，你们知道吧？我真的很烦，我想给他秀死。他 Q 我的时候，我一起来掉到塔下，他没 W， 我一起来把他掉到塔下，躲到他的 Q 技能，然后走 E 落地减速他，导致他 A 不到我，他也没有 Q， 他也没有 W， 他只能被他给打死，这是我的剧本呀！我这真的很难受呀！不是真能躲 Q 的，我没躲掉，我骗你们干嘛？真能躲 Q。没多好，我只是想玩操作。
你看他双魔杆，他双魔杆 Q 进来，他没有平 A， 他没有 Q， 没有 W， 没有大招，他只能被他打，除非他有闪现才能杀了我。我感觉我 E 慢了。你看这波躲掉了，但是这波我还死了。好，分心了，分心了，好好打游戏吧。不好看了，打的。日本十级，应该可以打得过他。他这波十级，不知道有没有双招啊？估计是没有。他们用的什么玩意？我的。我操，闪电帮他挡一下吗？不好打，我没等级了。都在说谁啊？说上野吗？上野玩的还可以。我也带吧。等我一下，兄弟啊。哎，我操！他怎么吃了宝石的大招？哇！我这波全技能打到宝石大招上面了，兄弟，我吐了。我
咋没看到宝石开大了呀？我都没看到，兄弟，我前技能打到他大刀上面了，我服了。没事，这波看我的，没大了。我们走。这么浪，不错。哎呀，点错键了。哇，这拉夫，厉害厉害。走吧走吧，先看个绰号吧，给大家看个绰号，大家想看戏吧吗？谢谢小李的1000个年度票，谢谢。没有红哎。我又没开出来，我被晕住了，我操。哼，搞笑的鲁贤，我三号最近开的有问题啊，我被日本 W 了，然后就被 ace 了。他说谁好支持，不是说我吗？我现在感觉人说支持，我就感觉在说我一样，这把跟我没关系。他说奥拉夫的，我问他一下。十三，你有600的盾吗？
兄弟，没有 W 吗？盲僧，摸我一下呀。没大了。我靠，这么烂！玩个法杖吧，怎么样？细节，感觉不用打龙了，我们一波了。靠秒领先，兄弟。感觉我打错人了，我给你隐患，给你隐患，好 Q。